寂寞的路上有你相陪，醒来还有梦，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守，漫长的午夜有你相随，并给你爱还有很久。生气了，等一下啊，这个要恋曲1990，你们稍等片刻，我需要休息一会儿。哎，阿姨来了，我妈在哪儿？我妈拿水给我呢，真假的？骗子！雪儿，什么歌适合男生五音不全的人唱啊？我想唱给我对象听。大哥，你五音不全的话，什么歌能适合你啊？你别说问我业余的了，专业的他也没法回答你这个问题啊。没有歌是专门给五音不全的人出的呀。但是我觉得你给你对象唱歌，不管你唱什么歌都能让他感动，就算不感动起码你能逗他笑一下，所以说你就大胆给他唱就好了，两个人不分你我，唱歌不一定好听，只要用心唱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双节棍，哎对，那首是说唱，快使用双节棍，哼哼哈嘿，如果你有轻功，飞檐走壁逃不过一身正气哈，这首歌从来不需要调。跑调了，兔子太清晰。快使用双节棍，哼哼哈嘿。如果轻功，飞檐走壁逃不过一身正气。哎呦，不错哟。哎，我脸太红了，再嚼嚼腰棍，弄得好热呀呀，好热哟。你好好练练，行。你别让你对象拿个双节棍给你打出去就行。快使用双节棍，老婆饿。喝口水。哎呀，太热了，我都想跳楼了，热的。欢迎建中哥哥，欢迎大家，欢迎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，给你对象唱，走着走着就散了。净出一些馊主意，真的是没劲。兄弟们呐，你们平时喜欢主播唱歌还是我跟你们聊天？聊天的时候我要分贝放小一点，他妈太伤嗓子了。哎，我嗓子说哑，不能唱哑。兄弟们，你们平时喜欢聊天还是唱歌？你们喜欢聊天啊？那你为什么来这里呢？你们喜欢跳舞，可是我跳舞并不好看呐。我喜欢你怼大哥的时候，喜欢看你。我长得这么不好看，你还喜欢看我？你是看好看的看多了来解乏的吧？嗯。喜欢主播蹦床，喜欢看你丑的样子。我还喜欢看你瞎的样子呢，是我丑你瞎吧？真的是。这么多小哥哥小姐姐都爱过来看我，人家都不说我丑，
喜欢我的那都是过来人，我跟你讲，他们都是看女的看得特别透彻的才会选择我这里，他们不被表面所蒙蔽。好看的皮囊千千万，有趣的灵魂太少了，我就属于后者。把直播通知点一点，然后喜欢雪儿大家可以过一下真爱。嗯，真爱再开真爱的你地方开。啊，说话都说不明白。真爱在左上角有一个心带一个翅膀的那个，是手机要开真爱的地方。电脑用户在视频的左下角有个加入真爱团，点击一下你后面就会带一个爱雪儿，三天以后你就有一个摩托车，然后你每次进频道你都有提示跟坐骑，这样主播就认识你了，证明你在众多主播里面你也喜欢我。所以说大家开通个真爱，每天来过过任务，包裹里面免费的真爱的那礼物，只要是真爱的都是免费的，包裹里面你就送出来就行了，每天都有啊。 OK， 谢谢大家，你们很棒。唱歌呗，想听歌了是吗？好，他们有的人说让我唱歌，有的人让我说休息一会儿，有的人说要我聊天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好紧张啊，第一天直播有点紧张感觉。你聊天特别可爱的哦，那你是没看我怼人的时候呢，你看我怼人的时候那才可爱呢，这还没有人激怒我呢，现在激怒我的话我的小脾气就上来了，我告诉你。欢迎左手回家，谁把花开开了，把那个金花所有的花都给我关了，我看不见上帝们打字了，把花给我关了，上帝们在跟我说话，快点的。哦，那是真爱花啊。哦，那个花好看呢，只有开通真爱才会有真爱花，没有开通真爱的人你就没有花。嗯嗯嗯嗯嗯，我眼珠疼怎么回事？我眼珠带的我大脑疼，谁能救救我？哎，你不跟我说话，你们。你们不跟我说话我可唱歌了啊。怎么开口？手机在左上方有个桃心带翅膀的，你找着吗？前提是把桃心点红了，然后那个开真爱，这边左下角有一个真爱团，你点就能开了。不是不是，我偷看帅哥的。嗯，聊天挺好，老唱歌不累吗？累倒是累，但是我如果不唱歌的话我就活不下去了，我感觉只有唱歌才能让我快乐，音乐才能使我快乐，如果我只是聊天我感觉我在这里白收礼物，不好意思，无功不受禄，虽然说现在还没有礼物，但是我未有礼物做准备，所以我想唱歌。看你唱吧，我们不勉强你了。哦，欢迎耳朵。嗯，看看什么呢？周四我们要出整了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周四也就是明天，咱们一起不怎么的，也就是后天，我们一起去官方去参加活动，那个需要投票，你们有战斗号的全部把战斗号全给我开出来啊，投票，有十个号的投十票，有二十个号的投二十票，可能一个人可以投十票一个号，又要用你们的战斗号了啊。啊，周四晚上
好多主播呢，我是其中一个，好像中国蓝的好像是就有我一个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准备好去热闹一下啊。等一下啊，稍等。大概是7点或者7点半吗？还是啊？你们战斗号的密码都还记得吗？我们哭了，我们笑了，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还亮着几颗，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积蓄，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哎呀，这亲哥是真的，我还以为又是红扣带挂呢。这个是真的了，应该是。谢谢青哥。我们哭了，我们笑着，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还亮着几颗，我们唱着，谢谢南哥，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积蓄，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怀疑无聊回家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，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十年的期许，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哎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欢迎无聊回家，谢谢青哥，谢谢公屏的小伙伴们 ，Thank you， 谢谢。我们哭了，耳朵，喂，你好，耳朵，哦，你在呀，耳朵，你介绍那个朋友，你让他给我发吧，耳朵走后门了啊，我跟你们说一声啊，他偶尔去听一个男主播唱歌，然后他给咱俩牵线，让我跟那男的能不能连个麦。作为公爵，你走后门了，看你支持我不少，我就答应你了。我把这个匹配开一下，但是你要是让他赢我的话，你就废了。耳朵走关系，托关系走后门，你知道不？好，你那不我。好了，我开了，你让他发吧。接私活，哎，天空说的这句话对，我私活关键我啥也没拿着啊，啥也没拿着，私活纯是搁那地方就人情给卖人情，他给我走感情戏的。耳朵哥又给我这搁这个地方给我走感情路线，现在开始。
你快点跟他说吧，要不然等会儿我关了，我怕别人给我发，我现在躲都躲不过来，不敢开。你赶紧让他发，等会儿别人给我发了，我现在PK 一直得关了。我喜欢男的，冰雪喜欢肥的，咱家人都什么人呢？哎，你们俩这品味，这一般女的满足不了你俩呀。啊，特别是冰雪，冰雪喜欢胖女人，看还喜欢啥样的？看还喜欢我这样的呀？他说了，我适合江苏男人的口味。因为我们家公爵大部分全是江苏的，就是赶得非常的巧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大家，感谢我简单哥。我想我会记得你，他匹配里没有我，是不是没加上啊？喜欢你雪儿，你喜欢什么样的？你是不是没加上我呀？耳朵让他重加一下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可能没加好友吧。耳朵你看一看，我把密码发给你了吗？不是，我试一下，加上了，加上了。加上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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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